是这样的，金山是海淀民政局的，海淀民政局，然后他就是说，等于你要去世了，他就是说等于还要你户口本，必须是海淀的，因为他上头好像是这块有一个墓地上有照顾，好像就是说，人家等于是那个墓地那块有照顾，就是每个墓地就是说允许你入户，咱们多少钱吧？不是。然后照合影，照我。照合影。来，咱们互相照呗。是吧？哦，照相合影吗？谢谢。我们办这个台。